亲爱的弟兄姐妹，早安！欢迎你们来参加今天的主日崇拜。在我们还没有正式开始那个崇拜之前，我们有几样事情要先做一个报告。首先是礼拜五那一天的小朋友的那个节目，原本是有27位小朋友报名参加，不过呢，在当天只有20个来了。我听说他们有很好的时间，小孩子都很喜欢这个节目，参与的同工们也很投入。其实我最开心的是看见一般比较年轻的年轻人啊，他们参与在这个儿童节目当中。这个有点提醒我，让我想起呢，好多好多年前，当我的老大敏昌、敏贤，还有呢，李俊杰他们几个，还有其他的啊，他们还年纪还小的时候，还是在中学，快要进大学的时候，他们也是在那个 VBS， 在教会的其他的事工来参与，就看见教会一年一天一天的成长。看见孩子们一代一代的被兴起来侍奉神，我这个作为牧师的真的很开心，当然也很感恩我们的儿童那个知识那个吴启兴，弟兄他跟他的太太，还有很多的同工一起来参与，是到这个亲历耶稣主体的这个聚会，变成一个很成功的聚会。请继续为他们祷告，希望能够透过这个活动，能够保持跟那些有参加的那些孩子们的家长有那个结束，在往后的日子当中能够把福音传给他们。第二呢，就是说我们在下一个礼拜天开始，我们展开第一期的那个重启施工。在这个重启施工当中，我们只是首先重启那个英语跟广东话，国语的我们会在第二期来重启，所以请国语堂的弟兄姐妹迫切的为这个祷告，我们真的希望能够在很短的时间内，英语堂的跟广东堂的弟兄姐妹他们都能够习惯那个消毒啦、清洁的那个过程，我们可以向他们学。以及当国语施工重启的时候，我们也可以能够有把握懂得怎么样去消毒，怎么样去呢保持保证参加弟兄姐妹都能够健康能够安全。对这一期的重启施工，如果有那个问题，或者是有愿意协助的，可以跟廖继强长老联络。这个是关于那个，可能是跟国语堂没有关系的。不过我们迟早都要做同样的事情，就是按照政府的要求，如果要参与那个现场崇拜的，都必须登记。所以在往后的每一个礼拜一，那个办公室就会寄出接下来的礼拜天那个崇拜的登记表。当国语崇拜如果能够重启的时候，我们也是同样在礼拜一收到这个电邮，所以呢，如果你还没有登记的话，请你一定要登记，要不然的话你就收不到这个电邮了。那如果你说我还是比较喜欢直接报名的，你可以在礼拜一到礼拜五早上9点钟到下午1点钟的时间之内，打电话来教会的办公室，在那个时候。教会的秘书一定在，他就可以带你那个登记。为了配合那个重启的施工，从下个礼拜开始，我们聚会的时间有一点点的调动。英文堂的保持在9点钟，不过他们必须在10点钟结束。国语堂的是从10点15分开始到11点15分。我们是提早了10分钟，然后呢，广东堂就是10点30分开始，他们提早了5分钟。
那为什么有这个头诊呢？是因为我们当中需要一定的时间来消毒、来清洁，也让那个礼堂里面的空气能够对流，所以呢，这十五分钟很重要。我们真的希望在那个十五分钟之内，就能够把曾经坐过的地方、我们碰过的地方都能够消毒，而且呢，我们会把所有的门户打开，让那空气能够对流。所以呢，十五分钟的时间很重要。我们希望，弟兄姐妹会这些调动来祷告，我们不敢说得太远，有可能在往后我们试过一两个礼拜之后，可能我们还需要再调动时间的，我们不知道。不过呢，我们希望能够十五分钟，提供给我们足够的时间。所以再一次请弟兄姐妹祷告。那个青少同工的聘请小组已经成立了，上个礼拜已经宣布，我今天就不再重述了。再一次提醒弟兄姐妹，到那个教会的网站登记你的电邮，好能够及时收到教会的那个通信。好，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开始今天的崇拜。我们引用诗篇九十八篇四到六节，作为我们今天宣教的经文。圣经是这样说的：全地都要向耶和华欢乐，要发起大声欢呼歌颂，要用琴歌颂耶和华，用琴和诗歌的声音歌颂他，用号和角声在大君王耶和华面前欢呼。我们一同默祷。请一同站立，我们唱三一颂。赞美真神，万福之根，地上生灵当赞出恩，天上万军颂赞主名，赞美圣父圣子圣灵，阿门。我们一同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让我们今天早上能够在这个美好的天气，有美好的心情，也在你给我们美好的恩典当中聚集在这个时间。尽管我们肉身不能在一起，我们可以透过圣灵的帮助，我们也能够透过空气里面的电波，我们一同来敬拜你。是的，我们知道我们可能还是比不上能够一起聚集在那个礼拜堂来敬拜你这样好，可是我们还是会你给我们这个那些技术，那些科技，让我们尽管在肺炎的影响底下，我们几乎是没有错过一次的崇拜，我们一起都有机会跟我们所亲爱的弟兄姐妹携手同心的来敬拜我们所敬爱的主。我们还是祷告求主保守，尤其是在教会要下个礼拜开始重启，求主保佑，求主带领，求主施恩，
让我们这个重启能够在你的恩典底下能够完全，能够顺利，能够安全，能够平安，好让我们一步一步的把教会的所有的事工都能够重启。是的，正如刚才我分享过，我们第二步的第二期的重启就是国语事工的开始，所以求主施恩让我们从那个三个崇拜的开始延伸到每一个团契，延伸到每一个教会的查经班，都能够回到你的礼拜堂当中，你的圣殿里来敬拜你。我们知道我们这样做的确是有点危险，可是我们凭信心一点不疑惑，因为知道你一定给我们智慧，你一定给长老们有那个聪明做最好的决定。也许弟兄姐妹回到你的圣殿当中聚会查经分享的时候，都能够平平安安，都能够健健康康。我们继续把我们的讲义会，我们的牧者完全的交托给你，在这个难过的时间当中，他们心里他们的担子，他们的肩膊上都有很大的压力，求主成为他们的力量，成为他们的帮助，在前面的日子当中可能有更多的需要，求主加添他们的能力，在前面做我们属灵的引导，带领我们走好你为我们预备的属天的路程。今天的崇拜也交托给你，求你与我们同在，祷告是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接下来是经句的时候，我们一同读今天的经句。这句话我们都明白，箴言二十八章第二十一节，看人的形面乃为不好，人因一块饼王华也为不好。把事情交给师母。弟兄姐妹们平安，感谢主，我们过去的礼拜我们人人有平安有健康，乃是神的恩典。我们就用诗歌来记述我们，来歌颂我们的神。第一首诗歌是在诗歌本的第三首，仇大君王来临，诗歌本的第三首。这首诗歌就在诗歌本的187首八，俏妇说187。
首诗歌在诗歌本的326首，靠近父神的心，诗歌本的326首。是的，我们都需要靠近父神的心。现在我们以奉献来靠近神的心，我们一同为奉献来祷告。慈悲仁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让我们今天早上能够还把那个奉献带到你的跟前，是你给我们的丰富，你给我们的富足，你让我们一无所缺。你真的实践了你的话，就是你的应许，你做了我们的牧者，
你在我们生命当中给我们亲切的关爱，以及我们能够在每一天的生活里，甚至可以说是每所走的每一步路上，都能够经历到你的恩典。既然是这样，我们愿意全心的带着那个感恩的心，把当奉献的带到你的跟前，求你悦纳。我们也把今天的崇拜，我们的给你的那个赞美，都交在你的手中。我们相信你接纳，你也欣赏。谢谢主，祷告是奉耶稣的名而求，阿门。今天我们会读那个经文，利未记的21章跟22章。我们会引用第21章的第一节跟第四节，然后22章的第一到三，然后31到33节。我们可以一起来念21章第一跟第四节。耶和华对摩西说：“你告诉亚伦及孙做祭司的说，只是不可为民中的死人沾染自己。”第四节。只是记在民中为首，就不可从属沾染自己。22章第一节，耶和华对摩西说：“你吩咐亚伦和他子孙说，要远离以色列人所分别为圣、归给我的圣物，免得亵渎我的圣名。我是耶和华。你要对他们说：你们世世代代的后裔，凡身上有污秽，亲近以色列人所分别为圣、归耶和华圣物的，那人必在我面前剪除。我是耶和华。”31节到33节。你们要谨守遵行我的诫命，我是耶和华。你们不可亵渎我的圣名，我在以色列人中却要被尊为圣。我是叫你们成为圣的耶和华，把你们从埃及地领出来做你们的神。我是耶和华。在上个礼拜讲到的时候，我曾经说，在利未记的20章有两件事情我想提。不过呢，我一面讲一面讲，我就把第二件事都忘记了，所以今天呢补充第二件事。弟兄姐妹还记得上一次在第20章的时候，我提到摩西神透过摩西提醒以色列的百姓说，他们不可以把儿女献给那个摩洛你一定记得这个事情。不过同一段经文的经文当中，圣经也说，你们做儿女的也要小心。那这个就是我本来要说的第二件事，却后来忘记了。那第一件就是对家长说的，我们都要小心，我们要把我们的儿女献给神，我们不要把我们的儿女献错了。神上我们要我们的儿女，我们就把我们的儿女献给神。第二件事是对儿女说的，我们要小心，不要对父母不敬，因为凡骂父母的都要被处死。所以对父母说，不要轻轻松松的，不要马马虎虎的去带领你的孩子，你们都要把你们的孩子献给我，神说的。然后呢，神也向着儿女的说，你们不要轻轻摔摔的对待你的父母，你不能向他们发脾气，不能骂他们，因为如果我们这样做的时候，神不放过我们。那说过这个就是20章里面讲的两个我想跟弟兄姐妹提的。那今天我们从百姓转到领袖了，神对以色列人的领袖有什么要求呢？相信弟兄姐妹还记得，在亚伦和他的儿子承接那个圣旨的时候，他们要献上那个赎罪祭。而在7月10号的赎罪日，祭司也要先为自己献赎罪祭，然后才能够为百姓赎罪。而且是经文我相信弟兄姐妹都记得的
还有一件事情，就是说在祭司预备那个被那些归亚撒舍勒的公羊的时候，祭司要代表全会众，这个当然也包括着自己了，把双手按在羊的头上，把全会众的罪都归到羊身上，然后呢才把那个羊送到旷野去放生。这个经文弟兄姐妹可能也记得，在这一切当中，经文一直都提醒我们，祭司和我们一样都是有罪的，都是有软弱的。用我们中国人的说法，祭司也是人。为此我们可以说，利未记的记载是贯彻始终的记载一个中心，一个主题，而这个主题跟中心就是说，世人都犯了罪，唯有顺服神的话才能重新回到神的身边。那我再重复一次，利未记的主题跟中心不是怎么样限制，而是指出世人都犯了罪，我们犯了罪的人怎么样能够回到神的身边呢？唯一的方法就是听着的话，我们唯有听神的话才能够回到神的身边。这个就是利未记经文跟我们讲的。所以平民百姓要顺服，祭司要顺服。而在利未记的21-22章里，我们读到神对祭司的要求，这些要求有大的有小的，有个人的有公开的。我相信当我们读经文的时候，每天读一章经文的时候，读到这里呢，我们21章呢，我们有心里有很多问题。不过无论怎么样都好，有可能我们读的时候觉得很无聊，讲这个干什么？有人觉得很繁琐，太婆骂了，有人觉得很不公平。打个比方吧，为什么有残疾就不能当祭司啊？不公平啊！那圣经里面啊，歧视那个残疾人啊。不过如果我告诉你，那个有残疾的祭司不能供职，不过他们呢薪水呢照拿，你又转过来说不公平，那么是歧视那个健康的。那不工作还是有薪水，那工作呢拿薪水可以，不工作也有薪水，那么就歧视那个健康的。我们看圣经的就是这样，我们一点一点儿就觉得不公平，我们没有好好的想啊。所以呢，我们可能读到这些条例这些命令的时候觉得很无聊很繁琐，也觉得不公平。不过呢，先不要下判决，我们慢慢的去读，慢慢的去思考。那我们就尝试在那个两章经文当中找理由，神为什么要宣布颁布这些禁令，为什么不给祭司做这个事情，为什么不给这个有残疾的祭司那个供职呢？为什么呢？我们要找理由，可是两章经文当中都找不到理由，我们只找到一句话，这句话出现了6次，那证明了这句话很重要了。这句话是什么呢？这句话就是神说的，他说我是叫他，就是祭司，成圣的耶和华。这些命令这些禁令这些禁止的事，这些祭司不能做的事，就是因为神说我要叫他成圣。原来神对祭司的要求都是为了使他成圣。即使我们有些时候不明白神为什么这样的要求，有这样的安排，可是我们肯定的知道一件事，因为神6次讲的，这都是为了神要使祭司成圣。亲爱的弟兄姐妹，让我们把这个教导，把这一件事牢牢地记在我们的心里。那如果我们把这个观念牢牢地记在我们的心里的时候，我们就能够省去很多很多的怀疑，省去很多很多的埋怨，也省去了好多好多的灰心。好，那我们看圣经里面的话，利未记21-22章告诉我们2件很重要的事情。第一，
就是祭司的职分是圣洁的。祭司的职分是圣洁的，这个很明显的，很显而易见的。那个第二件事就是说，祭司的职分比担任祭司的人更高。说今天的话来说，就是说神用一个不配的人去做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所以祭司的职分比担任祭司的人更高。我们打个比方吧，如果今天那个香港啊委任我潘国伟，就会在加拿大在加拿大香港的那个代言人，那我的职分那个代言人的身份就比我这个人更高了。你们都明白对吗？因为我一个人怎么样能够代表香港呢？所以呢那个如果香港的政府请我做香港的代表发言人的时候，这个职分是比我高的，比我大的。那所以呢祭司的职分也是一样，担任祭司的人他们根本是不配的，不过呢神还是这样怜悯施恩给他们。是两件事情啊，21跟22章告诉我们祭司的职分是圣洁的，然后呢祭司的职分比担任这个职分的人更高。圣经讲得很清楚，祭司是代表比他高得多的神的，祭司是神的代表，因此他们必须在身体上圣洁，在品行上圣洁。这个就是生命记21跟22章里面所讲的。那我再说，祭司是代表比他高得多的神的，所以神对他们的要求就是说，他们在身体上圣洁，在品行上圣洁。那不但如此，22章也告诉我们说，祭牲也必须圣洁的，因为他们是被献上献给神的，所以所有写到祭司不能参与献祭的产值，祭牲也不能有。瘸腿的祭司不能供给，瘸腿的牛羊也不能被献。如果有那个肾有病的祭司不能供给，同样有肾有事的祭牲也不能被献。那弟兄姊妹可以参考那利未记21章跟22章两段的经文啊，所以呢，祭牲也必须是圣洁的，就是最好的，被分别为圣的。那如果我们从经文的结构来说，这两章经文可以分为三段。第一部分是21章第1到15节，在这里讲到祭司的社交关系，就是祭司跟其他人的关系。第二部分呢是21章16到22章16，这里是讲到了怎么样的祭司不能供职，不能碰圣物。那祭司，那我们都是讲祭司啊，有哪一位祭司在什么情况之下他不能供职，在什么情况之下他不能碰那个圣物，就是说不能吃那个祭物。那第三部分呢是22章17到33节，是讲到什么祭牲是不能被献的。那我们不是说其他的东西啊，猪当然不能献了啊，我们是讲牛羊是可以献，可以拿来做祭物的。是怎么样的牛怎么样的羊不能被献呢？这个是第三部分。那总而言之，这两章经文告诉我们祭司的三个不：第一，不可行；第二，不可赦；第三，不可献。这两章经文告诉我们祭司的三不可：不可行、不可赦、不可献。那首先，神命令祭司不能因使人而沾染自己，也不能因婚姻而变回不洁。在这一段经文当中，神把祭司跟大祭司的要求分开了。顺理成章的，对大祭司的要求比祭司的要求为高。
可是从经文的记载当中，我们有理由相信，神其实是希望所有的祭司都能够达到对大祭司的要求的。神在这个经文当中只是提到两个例子，分别是祭亲的家人的死亡和妻子儿女的关系。这两个社交的关系 social relationship 是一个人生命当中的最轻最重，对吗？爸爸妈妈死了，我们理当守孝，对吗？我的老婆跟我的孩子们当然对我是最轻最重要的。可是 神在这一段经文当中却向祭司们说，为了神的服务，祭司都必须甘心放下。祭亲的家人的死去，配偶跟儿女，都是一个人生命当中最重要的两样事情。可是神跟我们讲，当大祭司在供职的时候，这些都要放下。为了能在神面前供职，祭司要甘心的把人以为最大的权利也摆上，不要以为这个只是旧约里面的要求。新约提摩太后书第二章第四节，保罗也提过相同的。他说：“你不知道在军中当兵的，不把事务缠身吗？”就是说，我们侍奉神的时候，我们不能把世上的事情缠身。旧约是这样的要求，新约也是这样的要求，没有分别。第二，神吩咐亚伦的子孙中，虽然他们是身为祭司，可是如果他们身上有残疾，他们就不能供祭司的举目。这些残疾无论是与生俱来的，或是因意外还是生病而有的，使到祭司不能进入圣所，不能把祭牲献上献给耶和华。没错，大凡是亚伦的子孙，男的都当祭司是真的。可是如果他们一生下来就是有残疾的，这个人就是一生下来就不能当祭司的了。如果我那个孩子长大之后，他骑那个自行车有意外，腿破了，那他因为这个意外就从此不能再当那个祭司了。那所以呢，这个是对那，所以能不能够当祭司，对亚伦的子孙来说是一个很大的事情。不过我们要明白，在神的眼中，认可有残疾的，无论是与生俱来的也好，是因为意外还是生病而有的也好啊，比如说，如果我有天发，使到我呢有一些的缺陷，可能我有些发高烧，以及我呢眼睛看不见，可能呢人家向我大声讲话，使到我耳朵失聪，这些事情都使到一个本来是知识的人不能供知识的几分。所以祭司必须凡事小心，不让自己的身体受损，不让自己因为鲁莽的缘故而伤了自己。那么就是说，因为我是祭司，我就格外的小心，我不能像普通人一样啊，我甚至要踢那个足球的时候，打那个篮球的时候，我也要小心，我不能随意的跟人家有什么碰撞，因为如果碰伤了，我就不能当祭司了。所以因为我做祭司的缘故，我整个人生都受了影响。祭司必须小心，因为认可的残疾就使到一个祭司不能供职。这些有残疾的不能供职的祭司，他们虽然人享有祭司其他的福利，刚才说了，他们呢那个每一个月照样的，广东人说出粮发薪水的，他不用做事，可是呢，那个粮票那个薪水呢照付。
可是有一件事情，就是说他们不能在神面前供职。我不知道你怎么样想，你可能说，哎呀，不用做也有薪水，不好不好吗？很好啊，这个哈利路亚，感谢主了。可是如果你是祭司，你就想法不一样。你应该是在做祭司的，你现在不能做，可是你薪水照拿，那个感受不好，那个感受不好，所以祭司一定小心。那我们要说，他们的产值没有影响他们与神的关系。圣经讲得很清楚，神人被称为他们的神，有产值的知识。这个他们是指有产值的知识。那个神的食物也被称为他们神的食物，没有改变，他们跟神的关系没有因为产值而改变。可是因为他们的产值，他们就不能做神人之间的中保了。弟兄姐妹，我讲到这一点，你们就应该明白这个意思。因为祭司是预表主耶稣的，所以祭司不能有产值。我们不能用一个产值的祭司来预表主耶稣，对不对？所以我们明白了，现在新约的信徒都能够明白了，旧约的很多祭司还是搞不清楚，为什么不公平，他们可能很示威啊。可现在我们明白了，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要小心我们的生命，小心我们的生活。但不但如此，就是无论因为什么原因变为不洁，就不能吃那个祭物。还记得吗？那个除了燔祭，其实什么祭的祭物都可能够吃。可是如果他们沾染了不洁，他们什么都不能吃，他们一定要等到洁净之后才能够再吃那个圣物。好，这个是第二段啊。第三段是讲到那个不可献的动物。圣经讲得很清楚，凡有残值的都不能用作赎罪的祭牲或是还愿的祭物。我必须重复这句话，凡有残值的都不能用来做赎罪的祭牲或是还愿的祭物。唯一的例外是22章的23节所提及的，但也只限做甘心献的祭。除了这个例外以外，有残值的都不能被献上。神配得我们献上我们的最好，因此把赐好的或是有残值的献给神，这是对神的不敬。所以我们也当小心，我们献给神的都应该是拿最好的。然后在22章第26到33节里，神提醒摩西和亚伦，即使在献祭的事上，因为要献祭，他们必须要宰那个祭牲，可是在宰祭牲的事情上，他们也必须有怜悯的心。所以经文很清楚的有这个条例，出生的牛犊跟羊羔不可以一出生就宰，这些刚出生的可以跟他们的妈妈相处7天，到第8天才可以用作祭牲。而且神也命定不可以同一天献母又献子，不能同意义宰了那个妈妈，然后又宰了他们这个妈妈的儿女，不行。为什么神这么麻烦？为什么神这么婆妈？反正都要宰了，7天宰8天宰有什么分别吗？今天宰妈妈，明天宰那个儿子有什么分别吗？有。我们说神顾念动物，当然了，因为动物也是神创造的，对吗？可是我要告诉你，神更关心的是人类的心。神知道的，如果我们对动物有怜悯，我们对动物怜悯的心也会延伸到对人的怜悯。如果我们对动物残忍，我们这个残忍的心也必会延伸到成为对其他人的残忍。
所以献祭必须要宰牛宰羊，可是在 宰这些祭牲的时候，神也希望以色列人心存怜悯。弟兄姐妹，这个就是在利未记二十一跟二十二章，这两章经文当中分别跟我们提到祭司的不可行、不可赦、不可献。可是从这些的命令当中，这些这个教训里，我们能够学到什么呢？我觉得我们可以起码学到四样事情。第一，这些经文提醒我们，我们要把神放在第一位。这些经文一再的告诉我们说，我是耶和华。我们必须要学会了把神放在第一位。内地会的戴德生曾经这样讲过，他说，如果主耶稣不是凡事的神，凡事的主，他就完全不是主。这句话一点都不容易明白，因为我们都愿意耶稣只做某一部分的主，其他的我说了算。在教会里面呢，耶稣做主，可是我的生意呢，耶稣请广东人说是过主，就是说你不要做主了，你要做主好回去，耶稣你回去礼拜堂吧，在我的生意我做主。我们习惯了，如果我们愿意耶稣做主的话，这个给你做主，其他的你不要管。我们的生命就好像一个房子，我们很乐意把耶稣接到我们的那个大门口，我们也把耶稣留在大门口。我们的主人房间，我们的 living room， 就是说那个 family room， 我们看电视的地方，我们都不欢迎耶稣去。可是大家生出的罪，如果耶稣不是凡事的主，他就根本不是主。神在经文当中向祭司所要求的，就是他们把自己，就是把神放在第一位。今天很多教会跟基督徒的失败，就是我们没有把神放在第一。弟兄姐妹，我们应该好好的想一想，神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是第一位吗？神在我们的家庭里是第一位吗？神在我们的教会当中是第一位吗？神在我的工作上，在我的生意里是第一位吗？神如果不是凡事的主，他就根本不是主。这句话我们该牢牢地记在心里。维多利亚宣道会的弟兄姐妹，我们必须一同来学习，把神放在教会的第一，放在我们生命的第一位。第二个功课，我们从这个经文当中要学的，神要我们学习敬重那个祭司。二十一章第四节是神的话，神说，祭司自在民中为首，是神说的，这个不是摩西的话，是神的话。不错，我们刚才讲过，祭司是人，而且也是罪人，但他同时也是在民中为首的，所以以色列的百姓都要尊重他。同样，教会的牧师跟长老虽也是人，他们也是罪人，他们也犯错，可是他们仍是在民中为首的。这不是因为他们有什么了不起，而是因为这个是神的命定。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让我这个很快就退休的牧师跟你们讲一句心里的话，我们在请牧师的事情上，我们必须要 很小心谨慎，我们必须要找一个神命定的牧师，而不是我们想要的牧师。我们找一个是神派来的牧师，而不是我们需要的牧师。
我们要很小心的去找，找一个是神命定的牧舍。我们也必须要小心去选，选神命定的长老。好多年前有一个长老跟我讲过，他说潘牧师，我们教会真好，只要是男人都可以当长老。这句话是揶揄我的，是取笑我的。教会何仅落到这个情况，只要是男生就可以当长老，不是这样的，不应该是这样的。长老应该是我们能够看见神在他生命当中的认定，我们看见神在他生命，在他家庭里面的命定。所以弟兄姐妹，弟兄们，我们好好的去学。刚才我讲了，神对祭司的要求好像祭司比那个大祭司轻松一点，可是我跟你讲呢，神其实是希望所有的祭司都好像大祭司一样。的确，如果我们教会真是每一个男生都可以当长老，我们应该荣耀神，我们应该感谢神。是的，因为这个是神对所有男生的要求，我们都要证明我们可以当长老，我们都可以配接受神给我们的命定。亲爱的弟兄们，你愿意吗？如果我们的忠心，我们的努力，我们的忠于神所托，我们根本就不需要去辩论应不应该有女长老了。我们谈这个问题是因为男生偷懒啊，我们不负责任啊。神的命令是什么？亲爱的弟兄姐妹，我在说牧师长老没有什么了不起，不过因为他们是神的命定，所以我们必须尊重他们。一个尊重神的人，自然尊重神的仆人。一群一个不会尊重自己牧者的教会，神一定不会使用。第三个功课，为首的榜样。祭司自在民中为首，自然就要比百姓更顺服。刚才一开始我就讲了，利未记的中心跟主题是什么？就是我们都是犯罪的，我们如果要回到神的面前，我们必须听神的话，还记得吗？所以所有人都要顺服神。那如果继续是百姓当中为首的，他们就要比百姓更顺服神了。所以他们也要为神做更多的牺牲。同样，做所有要做属灵领袖的人，都必须在谦卑顺服的功课上做众人的榜样。知识的成功不在乎他的口才或是他的才干，而是在乎他遵守神的命令没有。同样，成功的属灵领袖也必须学习谦卑，学习全然的顺服神。我们怎么样去学习那个顺服呢？最好的就是从小学习。当我们在教会里面刚刚信主的时候，我就听带我信耶稣的人的话。当我信主走了，我在教会里面有参与了，可能在团契里面做那个总务，我就听团长的话。时间过了，我慢慢从总务变成团长了，我就听执事的话。然后神施恩，我能够当执事了，我就学习听长老的话。神再施恩给我，让我能够当长老了，我就听牧师的话。如果神给我们那个选召，让我们当牧师，牧师就要听神的话。弟兄姐妹，顺服就是这样学的。还记得主耶稣吗？他12岁的时候，他在圣殿里，
他不是流连忘返、啊、不是啊，他就在圣殿里面跟祭司跟文士来谈论圣经里面的话，到一个地步他忘记了他要跟他的爸爸妈妈离开。所以呢，爸爸妈妈后来发觉耶稣不在他们身边，他们回到耶路撒冷找耶稣。他的妈妈玛利亚就跟他说，你为什么做这个事情呢？你爸爸我和我上上心心的来找你了。耶稣说什么？耶稣说，岂不是我应当以我父家的死为念吗？然后怎么样？然后不理妈妈吗？不是，他听妈妈的话，跟着他们回家了。如果连主耶稣也要顺服妈妈来学习顺服神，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该怎么样谦卑顺服呢？第四，我们都是知识。彼得写信给初代教会，曾经有以下的一段话，他说，唯有你们是被拣选的族类，是有金砖的知识，是圣洁的国度，是属神的子民，要叫你们宣扬那叫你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在彼得的眼中，新约的信徒就是你跟我，尤其是姐妹们啊，觉得更蒙恩了。我们都是知识，知识这样，利未记21跟22章里面的教导都完完全全的应用在我们身上。这两章经文不光是记载对知识的要求，这两章经文也是记载了神上你跟我的要求。我们都是有金砖的知识，所以让我们一同靠着圣灵给我们的力量，努力的活出知识的生命来，好吗？请一同站立做结束的祷告。求的天父，求你施恩帮助我们，让我们牢牢的记得，在我们人生的经历当中，在我们每一天的生活里，我们会碰到很多很多的考验，碰到很多很多的磨练，有些我们根本想不到会是什么原因，可是我们很清楚的知道，你容许这些领导我们，是为了让我们分别为圣，是为了让我们成熟长大，是为了让我们更能够供那个知识的积分。所以求你帮助我们好好的把利未记21章、22章里面所讲的教训记在我们心中，并且仰赖圣灵给我们的能力跟启迪，让我们在每一天生活里把知识的生命活出来。我们知道靠我们自己我们不行，可是我们感谢主，因为你在还没有离开这个世界之前已经答应了，而且已经差遣了圣灵来到我们的心中，所以我们可以仰赖圣灵的帮助。我们也凭信心向你呼求，帮助我们维多利亚宣道会的每一个信徒都能够忠于，都能够忠心负起教会祭司的身份，让我们在日常生命当中活出教会祭司的生命。我们上课的时候，求主保守我们这脚步，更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父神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直到永远。阿门。请坐。聚会结束，愿主赐福给你们。
再见。